重庆通东飞，大家来上飞，我是客家甜心朱福君。大家好，我是客家小王子吴永斌。哎呀，又来到我哋爱看好看精彩嘅节目嘅时间到了哟。哦，唔错，基本上吼节目头前会老大家讲一下。哎呦，那你客家文化，当多嘅传承嘅文化需要大家啦，因为今天的表演含义很多。好，那我就等着来看这个含义哦。哎呀，结结了，继续评审欣赏。客家新城市天秀峰欣赏，词曲创作者傅亚明欣赏，客家流行歌手陈松欣赏。结结了分享，第一组。参赛者表演体由评审欣赏钦定的，迄讲3位评审一致通过，就做得到奖金2000元咯。
重赏鼓励。 Ladies and gentlemen，要一团抢天从所有观众朋友重赏5分钟。节目在半点钟天天呢，5分钟。我们的观众爱面容人，啊，全部爱亲戚啦。真嘅哎呀哦，面容人哦。阿哥的啊，哎呦阿姐啦，叔阿伯伯的啦，阿叔的啦，阿婆啊系啊，阿姨的啦，全部伫遐嘅，尤其遐个刘团长。介紹一下呢個合唱團很多。一共山合唱团，他们今天的合唱有分4部，每一个人的音准都非常的到位。哦，真对呀勁，真勁，是不是真勁。？当时我哋唱歌谣嘅下位就唱一谱，他个唱欢喜。嘿，啊，到里面我哋想要提升我哋嘅素质，就可以改唱4谱。可是改唱嘅下位，他个歌唔习惯。嗯，啊，見他個攞第一講啊，咪譜要用咪譜嘅音準，是，唱下句熟，先有辦法合起來。嗰時我哋團有唱有條半山腰，練誒歌叫，嘿，係嗰時有條歌我哋會先來做我哋咧扮歌，办过，代表你那个精我神。哋好去日本東京做文化交流，馬唱藝術。你搬山又打天下就对了。重賞鼓勵，重賞鼓勵。那个重要的你的让我拿出来。係啦，代表美濃啦。好，一共神合唱团，好，來有唱到副先生。副先生來公平。西部唔簡單哦哎，我按好協哦，這是本人個經驗哦，係有機會謝老師可以嚟出版一個讓你 CD 出來哦，嘿本大家有分享，嘿也真是本功德一件呐哈，真的很棒，对不对？真的。哎，感謝大家，真是什麼厲害，厲害厲害都能鼓掌美容。之光，对，谢谢傅老謝謝师。當好，當好，當好。哎呀，公平公道以後，嘿看分數吼，好看有辦法3位先生吼有辦法一致通過冇？哦，你会客家话吗？真的吗？那你可以边转球边用客家话问好吗？你不要太為難人家啦。3位先生吼有辦法一致通過冇？哦，请给邓老师。啊！ 3個點，恭喜听喲！到人家共产的欢呼声。代表呢個客家文化嘅合唱團。真的，面容傾注下來。係哦，做對咯。面容嘅小一安尼田園講一片。接下來看下一組嘅表演咯。
上鼓励，哇，好强哦，好棒哦，太棒了！懂厉害呢。你会客家话吗？一点点，真的假的？真的吗？好那你可以边转球边用客家话问好吗？你不要太为难人家啦。第一次上电视吗？第一次吧，第一上次哦，电视，那有常常在舞台上表演吗？没有很长。没没有有很长很长哦。那你哦平常都在哪里表演？文化中心的空地练习，空地哦。那我们今天这个也是文化中心呐，哈。高那个林雅区的，在林雅区那个在林雅交流道下来那个地方是不是应？该吧？我觉得有点疑问哈，为什么大的不讲，要推小的出来讲？啊什么？你说什么？给他一个机会。给他一个机会，哦给他我觉得一个机会你是他姐姐，对不对？你们不是啊是兄弟姐妹吗？哇，都长得很像哎。都不认识，都不认识，你们路边拉来的，啊，你给我过来，你过来，我给来你练一下转球、运球这样子，是不是？然后是一开始都互不认识，然后是怎么样机缘下认识的？教练要是说你们在练这个花式篮球，结合这个舞蹈动中啊，有什么挫折还是有困难的地方吗？转球吧，转球，转球这个吗？还有一个那个绕脖子的那个，你练多久？好，算了，我给他团吼，LAD 的团体吼，来有请到那个陈双老师来公平一下。其实看伊哋表演吼，唔看咪嘅声音，小朋友亲有自信。哦，对，嘿，啊，但是哦，时代哈亲害羞哦，你看。好，感谢伊哋吼，本大家人带来快乐。系啊。那希望吼有一个小小的细细嘅要求。哎，你要要求哦，希望啦，嘿，嘿都你讲，以后有机会哈，可以结合胡亚明先生同陈松姐姐嘅歌曲下来表演。你用啥唱歌的？啊，记得旁边打球的安用的呀。安尼，我想到的，以后我唱歌，我都一边安尼。你冇，条到我咩安尼啊？系咩？唔好啦，讲他们的分数。好啦，安用接接来看吼，三位评审先生吼有办法一致通过嘛但是？请给灯。来，1、2、3，三个点，好棒哦！希望你们继续加油哦！好啦，看他来看下一组的表演。扎扎会扎，两三片啊，三一嘞，该三一，莫扎秋落了里哦。
光，一千又一千，群群的水田，一丘丘相连，延延的山岗，一千又一千，养的养到天都望，年山穷在爱面前，三老天。群群的水田，一丘丘相连，延延的山岗，一千又一千，群群的水田，一丘丘相连，延延的山岗，一千又一千，养的养到天都望，年山穷在爱面前，三老天。群群的水田，一丘丘相连，延延的山岗，一千又一千，养的养到天都望，年山穷在爱面前，三老天。重赏鼓励！哇，好精彩的表演哦！哇，看到好多小童花哦。什么童话？嘿，你好，你好，你们都乜改名？大家好，我们是儿童龙吟舞蹈团。你们都是从儿童开始练的吗学的吗？对，几岁开始学的？幼稚园。幼稚园。幼稚园。哇，那你们不是就学13、14？没有那么多了，十几年了。10年吧。 10年左右，有欸对不对？好棒哦！你们刚刚那个长长那个绿色那个长纱，最后出现那个是代表那个这整个演出的什么精神？代表是山。山对，就是客家的生活在山里面。真的很棒哎，我觉得很专业。嘿啊他们从幼稚园可是连都给啊，哈，不简单呢。 10公演呢。对啊，10几年了。给他俺的客家的文化，嘿啊，好好看哦，对不对？唔错吼，按用来谈看下那个天先生。真嘅拢感通哦，一感觉用版群小朋友吼，真嘅今批带本艺条吼，有那个视觉享受，听觉也享受。本你的节目吼，增加当多的光彩，真嘅当听哦。是蛮感谢，是蛮感谢。为我们相信同乐会添加这么多的色彩。真嘅懂好啊。所以呢？所以。看你3位评审欣赏哈，有办法一致通过吗？老师，请给灯。1、2、3，三个点，恭喜你们！恭喜你们啦！谢谢你们来参加。请感谢我们今天所有的精彩的表演者的表演哦。感谢3位评审欣赏，然后还有今天的表演者，还有电视机头前的观众朋友嘅收看哦。系啊，观众朋友唔好记唔得了哦，到礼拜二下晝條5點半搶準時收看《鄉親同樂飛》，大家來上飛，再見，什麼一、2、3。